小生不才，不知姑娘早已心许别家公子，此今一别，自是不必再见。小生不才，没能让姑娘你将我从屏幕上面抠了下来，特此我被烈酒一杯，向姑娘你赔罪。姑娘，我先干为敬，你随意。既然公子都这样说了，那我便恭敬不如从命吧。但我也不是那差事儿的人，这瓶姐算敬你的啊、哦，咱也别赖酒，成不成？凤兮凤兮，归故乡，遨游四海求其凰，三尺长剑斩不断相思情缘，邂逅你是生生世世的宿命，逆了苍天，踏破碧落黄泉，直至地老天荒，独剩。嘿，亲爱的小姐，你的情人节礼物到了，还不赶紧过来签收一下？哦，这个不是这个，你这愚蠢的土拨鼠，赶紧过来吧！呵呵呵。是小生不才，没能躲过姑娘的盛世美颜，沉陷其中不能自拔。今日一见，更当相思入骨。敢问一句，可否将姑娘从屏幕外面拉进来，收入囊中，据为己有？嗯，你问我今后会嫁给什么样的人吗？看不顺眼的千万富翁也不嫁，看得中意亿万富翁也嫁。你吗？管饭吗？吃得饱就行。我曾想与你走遍山野，看蝴蝶恋爱，看蜘蛛结网，看着你静静发呆，可如今